出租是对生活的无奈，而改装则是自己的热爱。豪车改装可能只是富二代对改装的一时兴起，但是出租车改装那绝对是对改装的喜爱。看似平平无奇的出租车，其实暗藏玄机。光是车轮就很不简单 ，AP 的刹车 ，Blocks 的螺丝，米其林的轮胎，还有 GT 的轮毂。而且车主还说还有很多东西要继续改下去。好家伙，现在看来13块的起步价还是太低了。虽然说玩改装的人很多，但像车主这样的人才是真的狠，没有条件创造条件也要改。之前那个拿智能手机把10年老油车改装成智驾车的也是个人才。比亚迪的全民智驾确实很厉害，但也仅限于新车，而那个手机改支架可以把老车都给盘活了。